这款蝴蝶披肩分为3个部分，前身左右2片分开编织，后片合起来钩织一整片。我们首先演示前片的钩法，线材选用南非幼马海毛，3根线合成一股钩织，然后搭配一个 7.0 毫米的钩针。首先锁边起针，如果需要增加尺寸，可以4股线合钩，搭配一个 8.0 的钩针。起针完成之后，编织4个锁针，在第1个锁针上引拔连接。第1排首先锁3针作为一个长针，然后绕线圈编织长针，钩针绕线，穿过线圈，将线带出，2根线并一针引拔2次，完成一个长针。后面重复操作，绕线圈编织12个长针，加上开始的起立针，一共13个长针。长针完成之后，接着编织第2排，首先锁5针翻转织物，5个锁针相当于1个长针以及2个锁针，然后在第1个针目上编织1个长针，接着空出2个针目，在下一针上编织1个长针，后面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1个长针，然后空出2个针目，在下一针上编织1个长针，后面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1个长针，接着空出2个针目，在下一针上编织1个长针，后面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1个长针，然后继续空出2个针目，在最后一针上编织1个长针，接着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1个长针。第2排结束，第3排首先锁1针翻转织物，在2个长针之间的空隙处编织1个引拔针，然后编织3个锁针作为1个长针，在同一个位置编织1个长针，后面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。第1组完成，在下一个锁针的空隙处编织2个长针，接着编织5个锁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。第2组完成，在下一个锁针的空隙处编织2个长针，后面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。第3组完成，在后面的锁针空隙处继续编织2个长针，接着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。第4组完成，在最后一个锁针空隙处同样编织2个长针，后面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。第3排结束，第4排首先锁1针翻转织物，在4个长针之间的空隙处编织1个引拔针，然后编织3个锁针作为1个长针，在同一个位置编织1个长针，接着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。
然后编织一个锁针。第一组完成，在后面的锁针空隙处编织6个长针。6针结束，编织一个锁针。第二组完成，在下一个锁针的空隙处编织2个长针。后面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。然后编织一个锁针。第三组完成，在后面的5个锁针空隙处编织9个长针。9针结束，编织一个锁针。第4组完成，在最后一个锁针空隙处编织2个长针。后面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。第4排结束，第5排首先锁1针翻转织物。同样在4个长针之间的空隙处编织一个引拔针，这里与前面2排的花样对应，织物两侧的针数保持不变，编织2个长针、2个锁针以及2个长针。第一组完成，在第二组的长针上编织1个长针以及1个锁针。在接下来的7个针目上重复操作，按照1个长针1个锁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8次。第8针结束，在最后一针上编织1个长针，然后编织2个锁针。第二组完成，在后面的锁针上编织2个长针。接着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，然后编织2个锁针。第3组完成，在接下来的5个长针上重复编织1个长针以及1个锁针。第5针结束，在最后1个长针上编织1个长针，然后编织2个锁针。第4组完成，最后一组花样不变，编织2个长针、2个锁针以及2个长针。第5排结束，第6排继续锁1针翻转织物，在长针之间的位置编织1个引拔针。这里不再赘述，首先完成第1组花样。第1组完成，在第2组的锁针上编织1个短针以及3个锁针。后面重复操作，按照1个短针、3个锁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5次。第2组完成，在后面的锁针上编织2个长针。接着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，然后编织3个锁针。第3组完成，在第4组的锁针上，按照1个短针、3个锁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8次。第4组完成，在后面的锁针上编织最后一组花样。第6排结束，第7排首先锁1针翻转织物，在开始的这一端完成第1组花样。
第一组完成，在后面的锁针上编织一个短针以及3个锁针，一共循环7次。第二组完成，在中间的锁针上编织2个长针，后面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，接着锁2针，同一个位置继续编织2个长针，然后编织3个锁针。第3组完成，在后面的锁针上编织一个短针以及3个锁针，一共循环4次。第4组完成，在另外一端的锁针上完成最后一组花样。第7排结束，第8排首先锁1针翻转织物，在开始的这一端完成第1组花样。第1组完成，在后面的锁针上按照1个短针3个锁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3次。第2组完成，在中间的锁针上完成最后一组花样。这一排开始分为上下2个部分，现在我们钩织的是小翅膀的部分。第8排结束，第9排首先锁1针翻转织物，同样在开始的这一端编织第1组花样。第1组完成，中间按照1个短针3个锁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2次。第2组完成，在另外一端编织最后一组花样。第9排结束，第10排继续锁1针翻转织物，在开始的锁针上编织第1组花样。第1组完成，在中间的锁针上编织1个短针以及3个锁针，在另外一端的锁针上编织最后一组花样。第10排结束，第11排同样锁1针翻转织物，首先在锁针上编织第1组花样。第1组完成，在另外一端的锁针上编织第2组。第11排结束，第12排首先锁1针翻转织物，在锁针上编织1个引拔针，编织3个锁针作为1个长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1个长针，在另外一端的锁针上再编织2个长针。第12排结束，接着编织60个锁针作为绳子的部分。锁链完成之后，在末端编织1朵小花。首先返回倒数第3针，在锁针上编织1个引拔针，形成1个魔术环，然后编织2个锁针作为起立针，在线圈内编织2个长针。后面锁2针，在线圈内编织1个引拔针。这样完成第1组花瓣，后面重复操作，一共循环4次。小翅膀的部分以及尾部的绳子完成之后，在另外一半继续钩织大翅膀的部分。在小翅膀相邻的下一个锁针上重新起线，将线勾出，编织3个锁针作为1个长针。
在同一个位置编织一个长针，后面锁2针，在同一个位置再编织2个长针，然后编织3个锁针。第一组完成，在接下来的锁针上，按照1个短针3个锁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6次。第二组完成，在另外一端的锁针上编织最后一组花样。第一排结束，第二排首先锁1针翻转织物，同样在开始的这一端编织第一组花样。第一组完成，在后面的锁针上，按照1个短针3个锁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5次。第二组完成，在另外一端的锁针上编织最后一组花样。第二排结束，后面的部分不再赘述，按照前面的规律，将第二组的针数逐步减少，与另外一边小翅膀的后半部分钩法相同。大翅膀的部分完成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在第一排起针的线圈内重新起线，按照相同的方法钩织绳子的部分。前身的左右2片，按照相同的方法钩织。前片完成之后，我们钩织后片的部分。后片与前片的钩法相同。首先第一圈钩织26个长针，在其中的13个长针上编织前半部分，完成之后，在剩余的13个长针上再编织后半部分。后片的部分完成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将前后片拼接起来，将2个织片的边缘对齐，将肩部的位置合并，在第7排开始编织。在第7排的起立针上重新起线，将线勾出，编织1个锁针。在第2个长针上编织1个引拔针，然后编织4个锁针。在第8排的第2个长针上编织1个引拔针，接着编织4个锁针。后面重复操作，按照1个引拔针、4个锁针的顺序，一共循环8次。左侧的肩部拼接完毕，利用相同的方法拼接另外一侧。现在我们这款蝴蝶披肩就完成了。穿戴时将中间的绳子以及两侧的绳子打上蝴蝶结即可。本期的内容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。